这一次我们论坛刚好办完，我就陪蔡礼旭老师跟他马来西亚的学佛弟子去见谢学明老师，因为他们碰到一些问题没办法解决。他们问习近平老师，《易经》里面有一句说“群龙无首”是什么意思？到最后那个卦象里面出现“群龙无首”什么意思？他们学生搞不清楚。那个习老师啊，就在那边讲啊，习老师讲课很有意思啊。那我刚好就坐在他左边，啊，蔡老师坐在我对面，啊，习老师就说啊，这个群龙无首呢，到那个修行最高境界的时候呢，就不需要龙头了啦。那我后来马上就跟老师提一个建议，说：“老师啊，我说老法师讲过一句经文啊，他说世界多元宗教了，基督教啦、回教啦、天主教啦，或者是道教、佛教、印度教。”啊，锡克教这些所有教呢，然后是说都是菩萨的化身。啊，每一个教都是第一名，没有第二名的。基督教也第一名，然后佛教也第一名，那这样就不用战争了，就不用你批评我，我这个教好，你那个教不好，就不会互相批评了。然后呢，我讲这一段老法师的开示以后。供养习老师就说：“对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到平等法界呀，每一个都是佛了，就不需要再争辩了。所以群龙无首，就不需要龙头来领导。为什么每一个都是佛，每一个都是头，那我还领导谁呢？如果我是领导你，那就有大有小啊，啊，有尊有卑啦。那有大有小，有尊有卑，那就不是平等法界了，那还是有不平等啊。”那到佛的时候，那平等法界了，我们说佛佛道同。哎，我这么一讲以后，习老师说：“对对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就是这个意思，就《易经》里面的群龙无首。”那习老师就讲一句很幽默的话，他说：“易经通佛法，佛法通易经，这叫什么？一经通一切经通。”啊，这很有意思啊！有时候你给他这样去探讨以后呢？如果你从这样角度去切入，就是所谓老法师说的是什么呢？圆人说法，无法不圆，那就称信了。那这可以讲圆教的境界了，就圆满法界啊。圆人说法，无法不圆。老法师说，如果你没有开智慧，《华严经》给你读，给你研究，也是变成一般的世俗的事。华严经是什么？人家说不读华严不知佛家的富贵呢，那是佛菩萨的生活呢。华严经的境界也可以讲说是经王呢，啊，开会的楞严成佛都法华，华严经算是经王呢，啊，那如果说你开智慧了，你去读世事伦理，它也变成佛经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智慧开了以后，就是圆人说法，正信而为啊，那就是入平等法界了。入平等法界就是入活菩萨的境界了，那就入一真法界了。